摩擦造成异响和划痕这问题，今天终于被我解决了啊！尤其是这个副驾驶这侧啊，在行驶过程中，你的安全带这个摩擦话，你看时间久这边都会有一些划痕。我一直在选一款合适安全带，最好是那种严丝合缝的，看上去还有点档次啊。这次我选的安全带，你看非常贴合，无论从颜值还上车匹配度来讲都非常高的，它可以减少咱们开车过程中的一些异响，可以起到很好的保护作用，上车也非常美观。装完之后你看非常好看，再也不用担心像我这样出现划痕和异响了。有需要的给你的爱车也安排起来。宝马这个安全带卡扣跟咱们 B 柱摩擦造成异响和划痕这个问题，今天终于被我解决了啊！尤其是副驾驶这一侧你看在行驶过程中，安全带这个 B 柱摩擦时间久你看这边都是有一些划痕。我一直在选一款合适的安全带，最好是严丝合缝，看上去还有点档次。这次我选的安全带，你看非常的严丝合缝，颜值非常的高，带宝马 logo。而且它非常实用，它可以减少咱们开车过程中这个磕碰异响，可以起到很好的缓解作用。装完之后你看也非常好看，再也不用担心像我这样长时间的磨损造成这种划痕和异响了。有需要的给你的爱车也安排起来，非常实用。宝马的车友们是不是有这样的烦恼？我们每次弹开安全带都会碰到 B 柱发出的声响，跟造成划痕，很心痛。我们可以安排这款专用皮革安全带保护套，安装很简单，它是原车开模的，直接套上去就可以。安装之后严丝合缝，有效防止异响，避免出现划痕。需要的车友点击视频左下角安排。宝马原车的这个安全带卡扣是造成我们 B 柱异响和划痕的主要原因，尤其是副驾驶这一侧，时间久了以后，这上面全是划痕。只需要这一个小小的安全带保护套，就可以把这一系列问题全部解决掉。安装也很简单，我们直接把它套上去就可以了。安装上以后，异响和划痕不光能解决掉，而且美观性也增加了不少。需要的兄弟们可以到左下角按照自己的需求选择就好了啊。宝马的车友有没有发现，我们解开安全带的时候，安全带的卡扣会对咱们 B 柱产生碰撞，时间久了会有磨损、划痕，并且开车过程中也可能会有共振异响。其实我们可以安排一副安全带保护套，直接套上去，这里边有背胶，撕开固定一下就可以了。安装之后也非常的好看。我们解开安全带的时候，这个保护套可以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不会对咱们内饰产生划痕。有需要的车友可以给自己的爱车安排一套。宝马的车友有没有发现，我们解开安全带的时候，安全带的卡扣会对咱们 B 柱产生碰撞，时间久了会有磨损、划痕，并且开车过程中也可能会有共振异响。其实我们可以安排一副安全带保护套，直接套上去，这里边有背胶，撕开固定一下就可以了。安装之后也非常的好看。我们解开安全带的时候，这个保护套可以起到一个缓冲的作用，不会对咱们内饰产生划痕。有需要的车友可以给自己的爱车安排一套。宝马这个安全带卡扣跟 B 柱碰撞摩擦导致这个异响和划痕问题，终于是被我解决了啊！其实我很久以前就发现这个问题了，尤其是副驾驶这一侧车辆行驶中呢，这个卡扣总会跟这个 B 柱碰撞摩擦产生异响，而且时间一长这 B 柱上全都是划痕。我一直在选一款比较合适的保护套最好能是严丝合缝，而且看上去要上点档次，不要一看就很廉价。这次我选的这一款是新出的防磨皮保护套。经过我一段时间试用总算可以给你们安心推荐了。这款保护套装上之后呢，不仅非常严丝合缝，而且还能保护B 柱面板不被磕碰，规避异响的问题。有火山红、黑色跟摩卡棕3个颜色，色差呢也几乎没有。单从包装上看，厂家对这款产品的细节把控还是比较到位的，柔软亲肤，手感好，既有颜值还实用。有需要的车友们可以提前安排一套了。宝马车主们，咱们宝马最让人头疼的问题，应该就是咱们这个安全带在行驶过程中这个碰撞摩擦造成异响和划痕的问题了。特别是副驾这边长时间这样碰撞摩擦，很容易造成异响和划痕。其实咱们可以准备一个这样的翻毛皮的保护套，给它安装上去，就可以规避这种问题。装完之后你看非常好看，可以起到减少咱们碰撞摩擦效果。有需要的给你的爱车也安排起来。The automatic drum machine. BMW.
宝马车友们，我猜呢你们也遇到过这种情况，就是咱们副驾驶这个位置，你看这个安全带卡扣，它撞击逼住，产生这种异响，然后时间久了之后呢，甚至还会留下一些划痕，这样子呢就会非常掉档次。其实呢，可以装上这么一款安全带卡扣保护套，装好之后呢，整体跟我们这个内饰非常的搭配。关键呢，还是有效避免了咱们这个安全带卡扣呢会撞击逼住产生异响这个问题。那么如果有需要的宝马车友，也可以点左下角小黄车，给你宝马也安排上。宝马车主们，咱们安全带这位置啊，在行驶过程中碰撞摩擦它容易造成异响，时间久这边容易产生一些划痕，特别是副驾驶这边经常容易碰撞，你看我这边都是划痕。咱们可以准备一个这样皮质的安全带保护套，上车也是非常好看，颜值非常的高哈，你看非常的贴合，它可以起到一个减少咱们开车过程中的一些碰撞异响，起到一个很好的保护作用啊。有需要的给你的爱车也安排起来，非常实用啊。宝马车主们，咱们宝马最让人头痛的问题，应该就是咱们这个安全带啊，在行驶过程中这个碰撞摩擦，造成异响和划痕的问题了。特别是副驾这边长时间这样碰撞摩擦，很容易造成异响和划痕。其实咱们可以准备一个这样的翻毛皮的保护套，给它安装上去，就可以规避这种问题。装完之后，你看非常好看，可以起到减少咱们碰撞摩擦效果。有需要的给你的爱车也安排起来。宝马车友们，你们知道吗？咱们平时呢解开安全带这个动作，这个安全带卡扣呢，它会撞击逼住，产生这种异响。特别啊，是咱们经过减速带或者遇到路况比较颠簸的情况下，这个安全带卡扣呢就会撞击逼住，产生这种异响，真的让人非常的受不了。咱们呢其实可以装上这么一款安全带卡扣保护套，装上去的效果呢，整体跟我们整个内饰非常的搭配。然后呢，关键还是有效避免了咱们这个安全带卡扣的撞击逼住产生异响这个问题。那么有需要的宝马车友们，也可以点左下角链接，给你的宝马也安排上。宝马车友有没有发现，每次我们下车时解开安全带的时候，卡扣弹闭住的时候会非常的响，特别是副驾驶行驶中还有磕碰的异响。我们可以给他安排这款翻毛皮质的安全带保护套，它是原车1:1开模设计的，安装也特别简单，只要对准卡扣直接套上即可。安装之后不仅严丝合缝，还能有效的防止异响，避免出现划痕。高温暴晒后也没有任何异味。有需要的车友可以点击视频下的小黄车。宝马的车友们是不是有这样的烦恼？我们每次弹开安全带都会碰到逼住发出的声响，跟造成划痕，很心痛。我们可以安排这款专用皮革安全带保护套，安装很简单，它是原车开模的，直接套上去就可以。安装之后严丝合缝，有效防止异响，避免出现划痕。需要的车友点击视频左下角安排。